今天我给大家介绍韩式的鸡肉炖土豆，把鸡肉切成这样大块后放在锅里炒了以后并倒酒，目的是为了去腥，去掉不必要的鸡油。这样要反复的3次把油水倒掉。同时我们还要做菜的准备，要把土豆还有胡萝卜、圆葱切成大块，这样我们反复3次倒掉不必要的油水之后，我们把鸡肉放在水里煮的同时，我们做汤料的准备。汤料里要放青椒、红椒、油、葱、蒜、姜，还有糖，还有辣椒面，还有大酱，还有辣椒酱。把这个准备好的这个汤料倒在鸡里面，搅匀，开始用大火煮。在煮的途中，我们尝一尝汤的咸淡，如果有点淡，我们就要放辣椒酱调节咸淡。如果你喜欢吃甜的，可以放些糖。谢谢您的观看，谢谢。